当年整牙后的阿牛变帅哥哥，好久不见的他竟然变成网民，哇，差点认不出。你还记得他吗？当年的桃花朵朵开红到 boom， 我在这儿等着你回来，等着你回来，看那桃花开。看到歌词就情不自禁唱起来了的胖友们，举起手来，妹妹要看看有多少同一年代的。顶着一口乱牙，比孙杨还乱的乱牙，阿牛就凭一首《桃花朵朵开》爆红，就像曾经的薛之谦唱着《认真的雪》，也像曾经的马天宇唱着《该死的温柔》。但是整牙之后的阿牛还是我们熟悉的那个阿牛吗？说实话，走在路上很难认出来了。整牙之后阿牛确实年轻了很多，而且说话讲良心，这样的他比乱牙时期的他帅了。但是现在阿牛在岁月的摧残后，现在竟然变成这个样子， OMG， 真是有点吓到我妈妈的女儿了啊！哇塞，绝对不是你眼花，双下巴出来，嘿 hi 了啦，科科，在家超级颓废的他，完全就是我们印象中的创作人，就是要那么累废才对吗？经过打扮后的阿牛，依然是一位帅帅的 uncle 了。